过了三天，你转眼过了半年，你在我心里面一直出现，可未曾有改变。你转眼过了三天，你转眼过了半年，你在我心里面一直出现，可未曾有改变。早上起来吃个饭，妈妈送我去上学，说我走的怎么那么慢，到了校门口挥挥手走进教室，刚好八点半，坐到座位放下书包，所有热情都减半，我打开书包叹口气，今天要考试昨晚忘了记，这次回去又要挨骂，告诉爸妈下一次会好好学习，更加的努力。转眼的时间又是三年的时光，课本上不是简单也是地上霜，英语更加难懂，那是学不会的倒装，成语只学会了表示离别天各一方，哆啦 A 梦有了电影，大雄有了镜像，奥巴马告诉我不要学坏着谈恋爱，成绩最重要，别耽误自己的现在，可是我还是偷偷摸摸接受了他，幻想着未来可以和他有个家。你转眼过了三天，你转眼过了半年，你在我心里面出现，我未曾有改变。你转眼过了三天，你转眼过了半年，你在我心里面一直出现，我未曾有改变。三年没有辜负他们期待，开始独立生活，摆脱依赖。妈妈说我高中还像小时候的幼稚，坏习惯没改掉，还是喜欢啃着手指。还记得他们说在手指上涂辣椒，这对我并不好使。喜欢手放在高中瞄着边缘，觉得自己是个才子。这三年的时间，多希望能过得慢点，为何日子一天天却不能删减？熬到过凌晨三点，因为第二天要考试，再也不像几年前的轻松。身上压力越来越大，只是装不进脑子，却依然做不到样样。